假如蛋很稀有，好圆呐，小心点儿。是啊，好白呀，别碰它。你们在干嘛呢？难道这是稀世珍宝鸵鸟蛋？没错，让你们摸一下吧。哇塞，小马，你看鸵鸟蛋，小心点儿，摔碎了你赔得起吗？不就一个蛋吗？这个鸵鸟蛋价值1000万，这么贵，我穿越了，快点还给我。这个分量，假的，你胡说。这装不开吧？就算是假的，你有吗？我没有假的，只有真的。你是真能吹呀！你有你拿来。好啊，你等着。大话说出去了，蛋呢？王博，这个叫鸡蛋，该不会是假的吧？是不是假的？一试便知。试试就试试，一定是假的。是真的，小马，你自己要试的，不怪我啊。假如面食很稀有，你在这开玩笑吧？我就想买个面包而已啊！都说了没有，快点走，连个面包都没有，还这么凶！我要个米肠，我要个米点儿。你们跟大米较劲呢？没人吃面条吗？面条从来都没见过，除了我，有谁能吃得起？难道这是面食？这叫挂面，每人一根。哇塞，咬不动啊！这没煮熟不能吃，你连面都没有，好像你很懂一样。难道我穿越了？面很贵吗？没有土地能种出面粉了。这一根价值1000万，要不要给你尝尝啊？不需要，我自己有。你是真能吹呀！你有你拿来。我没吹呀，这叫泡面。不信你看，你说是就是啊。果然比我的好吃，你怎么给吃了呢？王博，泡着吃才好吃。大家每人一碗，公平吧？嘿嘿。太香了。好香啊！你不早说啊！假如笑能当钱花，私房钱都被你妈没收了。爸呀，你下回藏隐蔽点，我走了。谢谢儿子。啥玩意儿就谢谢我？有没有人要订外卖？帮我带一份，嘿嘿。我也要一份，嘿嘿。咋的？要吃霸王餐呢？谁吃霸王餐了？那你们给钱呢？笑什么？不都给你了吗？现在开工资啊！李雪3500，嘿嘿嘿。小美5000，小马5000。你们今天怎么的？不给我钱就会嘿嘿嘿。你能给自己涨余额？笑能当钱花，那一直笑不发了。你得有钱才能笑出来呀。那太好了。这么大票拿去花。小马，我要做你女朋友。不用啊。满员了啊，明天再来吧。这回呢，马上把公园门拆了。贵宾请进。一会儿我们要吃饭，你安排一下。餐厅真排队。够了，马上把厨房拆了，放餐桌。那去哪儿炒菜呀？洗手间啊。假如全球酒量变低，而你不变，爸，我回来了。喝几根牙签的酒啊？喝成这样啊？哎呀，你爸我这么多年从来就不用牙签，我用雪糕棒啊。哎呀，爸，你喂鸡呢？什么话？我回屋睡觉了。不是儿子啊，你喝多些呀？一瓶白的呀。我晕了。你能不能喝了？走一个。哎，喝哎。不是你老拿个纸，哎呀，我擦嘴的嘛。那什么，儿子跟你李叔喝点儿，爸整不动了。咋的？让儿子来？喝不过我了啊？没有，我去洗手间。小子，我外号可是酒王。你说我欺负你，让你用牙签吧？不用了，李叔。你这是水吧？啊？完了，超亮了。你是酒神。酒仙大赛现在开始。我去，1号选手大号牙签，2号选手传说中的吹瓶，3号选手这是提前准备吐吗？他在倒酒，嘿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喝完了，嘿嘿，竟然喝没了！你是酒仙。假如全球胆子变小，而你不变，爸呀，爸，咋的了，爸？你冷啊？刚才是你喊的吗？是啊，下回小点声，吓我一跳。那我上学去了。哎，别去，我自己在家害怕。你今天胆子怎么这么小啊？咋的了，爸？有蚊子，好吓人啊！消灭了。徒手打蚊子。儿子，你胆儿太大了，难道你们胆子变小了？哎呀，好饿呀！那我下楼去买饭。不行，楼下有猎犬，都吓晕好几个。哎呀，没事儿，我不怕，我还是点外卖吧。儿子，救我！你谁呀？送外卖的。快起来！楼下有猎犬，就是那只旺旺。
先吃饭吧，吃完你跟我去学校吧。大家都有人陪同啊。小马，你朗读一下第2段。哦啊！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啊，太乱了。蜘蛛啊！你是我见过胆子最大的人，给你1个亿做我的保镖啊！但我有个要求，我爸我得带着。假如全世界就你会说谎，说吧，这钱咋回事？我藏的，你还藏私房钱了？还有没有了？电视后面有200，马桶里有300，你可真行啊！你们别吵了，跟你这么谈。妈啊，我爸藏私房钱，咱家才会发财啊！快点的，这些都给你，快去藏，我不看，快去！我去，出来喝点呀！不行，母老虎在家，不能让去。你干啥呢？啊，我跟老李聊天呢。拿来我看看，竟然说我是母老虎，我不发威，你拿我当……爸，干啥？如果你再喝酒，咱家房子就会爆炸，坚决不能让咱家爆炸。我让你看，儿子，爸呀，妈，我爸看美女视频才会健康长寿，快来看，我帮你看这个，再看这个。哎呀，你们俩以后啊，像亲哥们一样多好，别吵架了。大哥，二弟，不是吧？假如手机很稀有，儿子，去叫你爸回来吃饭。妈，你就叫呗，快点的，赤兔马在楼下呢，快点骑着去。咱家有赤兔马，老贵了吧？贵啥呀？那遍地都是啊。去，我给我爸打电话。去呀，你拿个计算器啊？这是……哎呀，我回来了。我上学去了。数学测验啊，1、2、3乘以4、5、6。真是56088，这么快，蒙的吧？回答正确。下一题，2、3、4乘以5、6、7，一定有猫腻。132678。老师，小马用计算器交上来。哦，小马你要挨收拾了吧？你竟然有手机？什么？听说每个城市只有第1富豪才有手机，难道我穿越了？那现在怎么传递消息啊？飞鸽传书，到处都是高楼大厦，鸽子早晕了，当然用赤兔马了。哦，难怪。听说手机游戏很好玩，这辆车给你，让我玩会儿吧。可以，我出1个亿，让我用1天手机。我出2个亿，让我用1天。好，给你用。哎呀，没想到，真可惜。那个你能出1个亿哈？那个我这儿还有手机，这个5亿，这个8亿，这个包月15亿，哈哈，我发了。假如全球势力变低，而你不变，儿子，难道是老伴儿？爸呀，儿子呀，你干啥呀？我摸摸你是谁？你直接看不行吗？咱们的势力都连下好几都呢，你看不清呢？啥？我不跟你说了，我上学去了。你能找到门吗？我帮你摸。这么快就出去了？王博，你上来答这道题啊。黑板在左边，1加2等于3啊，那是7加2等于9。你可真能瞎说呀！我这么近才勉强看清。小马答对了啊，千里眼儿。小马，我给你报名国际视力大赛，欢迎参加国际视力大赛，请说出你看到的是什么？葡萄。幸好我有隐形望远镜。不是葡萄，是个什么水果？苹果。正确答案。苹果。人类的眼睛不可能看得清，他作弊。你衣服上的图案是蜜蜂啊？这么远你都看得到，你是火眼金睛。假如有很稀有，开饭喽！你们中午都吃什么呀？鸡蛋、水煮青菜呀。你们怎么不吃炒菜呀？一炒就糊，怎么吃啊？这个世界有很稀有，一般人吃不起。不是吧？我又穿越了，全校也就我能吃得起。你拿的是油炸蛋。怎么样，小马？我可以让你闻闻油的香味儿。油炸食品我也有啊。你是真能装呀，油的味道你都没闻过吧？在这儿呢。这些是什么？油炸薯条、油炸鸡翅，总之都是油做的。你竟然有这么多油炸食品，大家一起吃吧。让我爸卖上市公司也给我买，那我就让大家吃个够啊！好多呀！难道这就是传说中滴滴浓香、营养健康、1米阳光、自然醇香的极品一桶油？小雪，拿去炒菜吧。我看你的油炸食品还剩一个，能给我吗？给你吧，这是油炸什么？饲料。别捡了，那掉地下多埋汰呀！没事儿，很小。哎呀，别吃了，吃这些呗。3秒钟内，细菌无法抵达战场。糟了，哎，超过3秒了。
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病。假如能心想事成，你们体育老师病了啊！今天改上语文课。老师，我们都听无数次了，不信你们自己看。同学们，是真的，我来的太匆忙，把脚崴了。哎呀，我们好想上体育课呀！我要是孙悟空就好了。12变什么样的变？哎，我脚好了。同学们可以去上体育课了，外面马上就要下雨了，你还是没法上。12变什么样的变？晴天了，老师，同学们出发。老师，足球赛踢不了了，足球破了。12变什么样的变？哎，足球好了。同学们，我们要选出班里最快的2个人去跟隔壁班比赛。小马，你先来。好的，老师。哇，他跑得好快啊！是啊，我决定了，参赛队员，每人一根香蕉。假如肉很稀有，今天学鸡爪的构造，以及它有可能是什么味道啊？这个也需要学吗？你可真能装呀，小马！你这辈子都没见过鸡爪吧？如果这辈子能收藏一个鸡爪，也算完成梦想了。这是我爸花1000万给我买的鸡屁股。鸡屁股1000万，怎么吓坏了吧？我穿越了。我长这么大，第一次见到肉，能给我看看吗？让你们所有人都看一下吧。色泽红润，飘香万里。小马，你也闻闻。臭死了！啊，我的鸡屁股！我陪你就是了。你是真能吹呀，把你卖了你都赔不起。老师，你刚才说的鸡爪值多少钱？保守估计1个亿吧。赔给你了。啊，鸡爪！小马，你也太豪横了。那这个呢？啊，鸡腿！切，这算什么呀？我让我爸卖掉一个上市公司也买得起。那这个呢？啊，难道这就是需要77490年才能风干出1条的肉中之王、无价之宝、极品腊肉？能让我看看吗？看什么呀？哦，拿去分了吧。啊，财富自由！假如能心想事成，小马，你怎么不参加今天的跑步比赛呢？因为我报名了。他参不参加，结果都是一样的。我参加。哎呦，好啊！一会儿我就打败你，让你在同学面前出丑。我相信你可以的。我要是曹操就好了。小美，一会儿你提前到终点，喊出我的名字。比赛开始，我们可以看到跑在最前面的是黄渤、马爷。什么东西？比赛结束，第1名马爷。什么？不可能啊！怎么会是马爷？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闪现？错，这叫说马爷。马爷就到。世界级比赛已经开始了，我们可以看到冲在最前面的是泰国选手，他离终点已经很近了。小马，怎么还不过来？小美，你怎么还不叫我的名字啊？哎呀，我叫了没反应啊！你叫的什么呀？小马，我全名叫什么？马爷。恭喜马爷创造了吉尼斯世界纪录。假如水果很稀有，小马，你盘的那是啥呀？看着也不像核桃啊。这不人参果吗？什么水果？我这辈子都没见过水果。难道我穿越了？由于全球的环境污染，水果已经很稀有了。给你们看看这个吧，我在书上见过这个，叫火龙果。你的小水果跟我的火龙果比，简直就是弟弟。不就火龙果吗？我又不是没吃过。你咋这么能吹牛呢？你咋不说你吃过飞机大炮呢？那你吃过吗？你知道里面的果肉是什么样子吗？这么珍贵的东西，我肯定要慢慢研究了啊。好了，上课了。我的火龙果不见了。老师，肯定是小马干的。你有证据吗？你的脸你把口红涂脸上干嘛呀？我不对，这不是口红，我在书上见过。这个红色啊，这是火龙果的果肉啊！小马，你赔我！哎呀，好浪费呀！我赔你，给你。谁稀罕你的小水果？全给你，行了吧？小马，你也太豪横了。虽然多，但还是比不上我的红色果肉。那没办法了，只有亮大招了。啊，这么大！难道这就是传说中身披翡翠外衣、头扎双马尾辫、果肉新鲜红嫩的果中之王、瓜中之霸、极品大西瓜？不错。嘿，啊，大家分了吧。假如全球智商体力变低，都给我起来！我来。好重啊！要不我试试？就你，知道这是什么吗？
肌肉啊，知道就好。我这么强壮都搬不动，你能搬动吗？这么搬的话，我也搬不动。那你还要搬？可以先把课桌上面的东西拿走啊，就能搬动啊。哎，对呀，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小马是天才。你们几个还不过来帮忙？啊，我来吧。你竟然自己拿了起来，小马是超人。要不然我不用，我能行。要不然你试试一本一本搬呢？啊，真的可以啊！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小马是天才。看我的。好重啊！哎，怎么回事？怎么样？放我下来呀！小马是超人。假如肉很稀有，今天学鸭嘴的构造，同时感谢王博提供这么珍贵的肉作为演示道具，小意思。鸭嘴还用学？没搞错吧？由于全球生态破坏，动物已经很稀有了。看来我穿越了。小马，你嘴是真硬啊，那也没有你的死鸭子嘴硬。哼，承认没我有实力就那么难吗？小马，你看看，我不看，真的好硬，是吗？啊！我的嘴，我的手，小马，我赔你个鸡腿，行了吧？听说鸡腿全世界只有一个。吹，接着吹，我让你看看什么叫实力。喂，爸呀，我想要全世界唯一的鸡腿。这是我爸用一家上市公司才换到的鸡腿，这鸡皮太美了。哼，小马，我让你心服口服。啊！这么大，难道这就是传说中身如庞然大物，形如黄金灿烂，肉质芳香四溢的腿中之王，肉中之霸，极品火鸡腿？哇，太美了，送给你了，小美。啊，谢谢小马，你没有肉了，看你用什么赔我？谁说的？这全是啊！假如蛋很稀有，小马，你那吃的是啥呀？这不鸟蛋吗？给你一个。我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见到蛋呢，财富自由。你的鸟蛋也太小了，让你们见识一下。哇，好大呀！我在书上见过，这个叫鸡蛋，就一个鸡蛋，至于吗？小马，你是真能装啊！等我吃鸡蛋时，给你点蛋壳让你尝尝。小美，你看看，哇，晶莹剔透。小马，你也看看吧，这东西我天天吃啊。你是真能啊！不要啊！我的鸡蛋生的呀，我也没说熟的呀，这可是我爸用一个上市公司才换来的，你赔我。哎呀，好浪费呀，这么贵，看来我穿越了。我可以赔你个蛋，但你也要用脸撞碎它。就你只要能拿得出来，你别说撞碎了，我生吞了都行。给你。这么大，难道这就是传说中外表珠圆玉润，体积硕大无比，让人垂涎欲滴的蛋中之王，无价之宝，极品鸵鸟蛋。正式来吧。没碎。既然没碎，你说的，你吞了吧。假如面粉很稀有，小马，你吃的啥呀？面包啊，你吃吗？面粉做的食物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不是吧？对了，小美，今天你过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哼，玫瑰花真俗套。小美，这是干脆面花，送给你。送面条？小马，你是真能装啊！面可是这个世界上最珍贵的东西，这不就是挂面吗？你口气可真大呀！书上说这一根就值1000万。再说了，这叫干脆面，又干又脆，1000万一根。看来我穿越了。哇，真好看。小美，我帮你。好喽，小美可以吃了啊！这不是我的干脆面吗？你怎么给泡水了？这就是煮着吃的呀！这明明是干脆面，这得用水煮，你为什么给泡水了？行，算我的，我给小美带来了最贵的生日礼物。你怎么还吹？这么大，难道这就是传说中外形雪白似云朵，内在松软爱如果，香气扑鼻唇齿留香的面食之王，包中之霸，极品大蛋糕？王博，让你感受一下生日最高礼。好啊，那我感受一下。今天学习雪糕的构造，本珍贵物品由王博提供，每个人都鉴赏一下。哇，真漂亮，真热呀！小马，给你。哎，正好。我的雪糕太甜了，我都没见过里面的样子，你就给打开了。这不就一根雪糕吗？那多钱我给你呗，5毛还是1块啊？你做梦呢，这可是雪糕，我家多的是。你是真能装啊！你刚才吃的雪糕最少1000万，1000万一根。看来我穿越了。你卖了你也赔不起，赔给你了。我在书上见过，这是巧克力雪糕。好了，上课了。
怎么会这样？小马，一定是你干的。这不是我干的，那怎么会这样？就是你干的。这明明是雪糕自己融化了，它这么贵，自己怎么可能化？我也没过去碰它呀，说不定你会烈火掌呢。行，算我的，我赔你个最好的。你是真能吹呀！啊，好大呀！难道这就是传说中外表洁白柔滑，内在细腻柔软，清新凉爽、香甜可口的冰棍之王雪糕刺客极品大冰糕，给你。我还是全校首富，不一定吧？谁说的？我才是啊！大家喝吧。还不自由？假如蔬菜很稀有，王博，你拿的是蔬菜吗？是啊，这叫黄瓜，给你看看吧。我还是第一次看到，太绿了。小马，给你看看，黄瓜有啥好看的？黄瓜是用来吃的。啊，我的黄瓜水分很足，听说这一根黄瓜价值1000万，这么贵？看来我穿越了。你赔我，我倒是带了2个蔬菜，但是拿来吧你，你吃我的，我也吃你的，这是苦瓜，好苦啊！这是辣妹子，谁妹也不好使，今天吃定了。我说的。辣死我了！破蔬菜，赔我黄瓜。黄瓜我是没有，不过我可以赔你更好的。你是真能吹呀！就你刚才这2个破蔬菜，你还能拿出什么好东西啊？这么多，难道这就是小葱、辣椒和韭菜、茄子、柿子、大白菜、玉芋、葱葱、青翠、玉滴的蔬菜大合集？老板，你要干什么？嘿嘿嘿嘿，嘿嘿，我也吃你的。假如牛奶很稀有，小雪送给你，这是啥呀？这叫酸奶。酸奶，我还是第一次见，好漂亮啊！小马，你看看啊，帮你打开呀。啊，不要啊！怎么了？你怎么给打开了？那不打开咋吃啊？再说街边吃，它不浪费呀。你知道酸奶有多贵吗？哪能有多贵？小雪，我送你袋纯牛奶。纯牛奶，听说纯牛奶价值最少1个亿，这么贵？我穿越了。你是真能吹呀，还纯牛奶，我都没见过。那就让你见见。什么？这东西没有盖儿，怎么喝呀？小马，你又坏我！明明是你自己捏爆的，又不怨我。给小雪的牛奶都没了，就怨你。行，算我的。小雪，我给你准备最好的。你咋那么能吹呢？你能拿出个酸奶，我把盖儿都吃了。好啊！好大呀！难道这就是传说中外表洁白滑嫩，内在营养健康、酸甜爽口、齿颊留香的极品大酸奶？小雪送给你了，给大家分了吧。盖上也有很多，盖儿给我吧，我愿意舔盖儿。你确定？防止浪费嘛。给你，嘿嘿。哎呀，没有。王博，把盖儿吃了吧。What the fuck？假如饮料很稀有，小雪送给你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个叫饮料。饮料，我还从来没喝过，这也太美了。小马，你看看啊，谢谢啊。我的饮料！你怎么把我的饮料喝了？不就一瓶饮料吗？下次我请你。你是真能吹呀！你知道饮料有多贵吗？小马刚才喝的，保守估计1000万，这么贵？难道我穿越了？把你卖了你也买不起。我能把水变成饮料。你咋这么能吹牛呢？来，你变吧。我变出来，你把一瓶干了。行。水蜜桃饮料干了吧？是真的。小马，你怎么做到的？就这个泡腾片。障眼法，有种你拿真的出来。你干了？行。来吧。不关我事啊，你还干不干了？好。我还有一瓶最好的，有种你拿。好大呀！难道这就是传说中口感浓郁爽口、气体沁人心脾、碳酸之王、饮料之霸、极品大饮料？王博，干了吧？小马，你那泡腾片给我一个吧。给你吧。哎呀，喝不动就别喝了，还把泡腾片放嘴里，真糊涂。假如糖很稀有，小马，你吃的是啥呀？糖啊，给你一块。竟然是糖，我还是第一次见，这也太小了。小雪，这个送给你，这叫棒棒糖，好美呀！不就一个棒棒糖吗？你口气可真大呀！你知道这个有多贵吗？一根棒棒糖最少1000万，这么贵？看来我又穿越了，幸好带了上一期的泡腾片。王博，我有能泡水喝的糖。你是真能吹牛啊！糖还能泡水？
真是甜的。怎么样？把你的泡水糖给我拍一下，我让我爸也给我买。拍吧。怎么样啦，王博？这可是我爸用一家上市公司换的，叫白糖，也是泡水的。我还有更好的，接着吹，白糖才是最好的。你啊！好大呀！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甜润与甘苦的混合，丝滑与浓稠的焦灼，香醇甜美，价格不菲，极品巧克力？小雪送给你了。王博，我还有袋跳跳糖，你知道怎么吃吗？跟我的白糖好像。我当然知道了，泡水。哎，这是直接吃的。我的腿，这是鞭炮，小马。假如谁很稀有？今天我们研究这瓶来自1000年前的洗脚水，感谢王博提供这么珍贵、这么美丽的水。小意思，没搞错吧？研究洗脚水，你是真能装呀，小马。你知道这瓶水有多贵吗？这瓶洗脚水保守估计1000万，这么贵，我穿越了，这就吓坏了。那这个不给你吓晕了？这是珍藏恒河水，这就是被阿三称为圣水的恒河水。小马，给你见识见识吧。臭死了，我的恒河水。小马，我赔给你就是了。王博，这是水球，赔给你了。这明明就是气，这不怨我吧？小马，那我赔你瓶矿泉水。你可真能吹呀！这瓶水我家都买不起。你啊，好纯净啊！难道这就是传说中惊涛骇浪、碧波荡漾、青山绿水、清澈见底的极品矿泉水？赔给你了。哼，我还是劝销手术。不一定吧？我才是啊！假如全世界体力变低，而你不变，他们几个干啥呢？这不教室墙上的画掉下来了吗？他们在那挂呢。挂个画这么多人，你知道这个画多沉吗？这都得请专业的钩机团队。挂上了，你竟然自己挂上了？你不是人啊？不是，你是超人。好渴呀！小雪，我请你喝饮料，我现在就给送的，快下单。还下单？那超市不就在对面吗？2分钟不就回来了？你是真能吹呀，还2分钟？我这么快都需要10个小时，送的快都需要5个小时。5个小时？小雪，我去给你买。那我们就比比谁快。嘿嘿，下好单了啊！这么快？你才是送的快，不是超级快！欢迎参加世界级掰手腕大赛。都好强壮啊！这回有你口头吃了，一起上吧！什么侮辱我们？让你看看我们的厉害！嘿，我的妈妈呀！你是鲁智深！假如零食很稀有，今天学校组织郊游，你们都带好吃的了吗？带了，我带了1瓶水，我带了花瓣，我带了1块豆腐。你们都不带零食饮料的吗？零食现在蔬菜、水果、饮料、雪糕都很贵，零食最贵。看来我又穿越了。小马，你可真能装呀！咱班也就我能拿得出零食吧？我也有呀。啊，干脆面，我还是第一次见，送给你了。小雪，我要送你更好的。爸，我想要零食。这是我爸花巨资给我买的，叫瓜子儿，每人5颗。小雪，给你10颗，这也太少了，这都不够塞牙缝的。你是真能装呀，小马！你知道瓜子儿有多贵吗？听说1颗瓜子儿就值1000万，有种你拿零食分给大家呀！行啊啊！好多呀！难道这就是传说中香脆美味、入口即碎的零食之王、酥脆之霸、极品小仙贝？大家分了吧？哼，你都分没了，我这儿还有颗饼干，还是我有实力？不一定吧？我才是。